芭比，人家说 Fit 跟 HRV 的马达是一样的，有什么差别吗？马达是一样的，但是它们都没有变速箱。它特殊取款的这个引擎，它有产生高压缩，它充电换电的效率比较大。那 HRV 的话，它电池比较多，那它的电压也比较高。电压越高的话，马达的输出力量越大。虽然它们是一样的，但是在设定上是不一样的。所以 HRV 的爆发力跟马力会比较高一点，但是99%都是由电池来驱动。了解了。那今天的零用钱？今天的零用钱跟这个电油车一样啊。来，帮我介绍一下。